灯光、oh, 不行啊哎！哎呀，呀呀呀呀呀！看研究一下这怎么玩啊？美颜、美白。 调到最大，磨皮调到最大，大眼，哎呦我的妈呀！这是不开任何大眼，然后开大眼，哎，这也太大了吧！<laughs> 大眼不开了，我这眼睛的大小刚好，瘦脸，这也太瘦了。 我的这样一搞一对比的话，就是显得好胖。你看，其实正正常看，这样不算胖，但这样也太瘦了吧？不开不开瘦脸瘦脸的话太，这脸太假了。嗯，磨皮和美白吧。 磨皮好像也没没什么用，美白关、磨皮关、全关，没有任何滤镜的，没有任何滤镜的这个。那再看看别的，翻转，哦，这是翻转，对不起啊，镜像，哎呦，反过来了，贴纸。 图片贴纸，点击购物袋，抓紧抢购！我又不是卖东西。关注小卡，发送名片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啊？这挺新文化技术呀、啊。 要把椅子给立起来！我刚躺在这睡觉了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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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。晚上吃啥了？ 晚上，我们的那个拉 dio 的 PD 姐姐给我买了那个炖猪肉，有点卡，是不是？但我相信卡这种东西大家是习惯的，因为这不卡不是 NCT，卡两下是吧？我们只能标清直播了。 还是得开点美颜，不开美颜感觉自己自己不够帅、啊。 怎么说我在剧透呢？嗯嗯，逗我一段哎呦！No matter what they say，我骂你呢？说是不是说的太多了？反正你们也不知道我说啥，你们也不知道我唱啥。 对，动过一次。等一下啊，我想想，我想想，还有一个。 肯定是 Part Two 的收录曲呗？你怎么那么聪明呢？不要怕大胆剧透，我没有怕，只是怕，也不是怕，就是剧透太多的话，你们就没有什么体验了，你知道吧？这这种东西还是得有期待。我现在全部给你们唱完了，唱完了你你你听啥？ 我皮肤没有以前好了，年纪慢慢大，皮肤慢慢变得不好。嗯、呃呃，困死我了今天。今天早上七点起来去彩排，彩排完呢，要等到。 要、哦、等到几点来着？三点多，三点多才是待机彩排。那这之间，这之间啊，不不是七点，七点出发，九点彩排。那九点彩排，彩排完到那之间呢，那干嘛呢？本来其实要睡觉的，但是呢，因为我们是，我们是要 live 嘛，live 真唱的话，我不想睡觉以后嗓子全关了，关了又要起来再开嗓，那开嗓多麻烦，那我就只能忍着不睡。 然后我就一直没睡，早上七点起来到现在，所以有点困。所以，所以之后一半的直播你们可能是看我睡播。<laughs> 打工人辛苦了，谢谢。打工不容易啊，每个工作都有每个工作的累处，我累你们肯定也累，只是我们累的方式不一样罢了。 <coughs> 开嗓可麻烦了，每天早上今天是八点出门，八点出门九点的 l i o r 就彩排，我七点我特意就七点起来，我可以我要开嗓一个小时，因为我的嗓子不知道为什么很难开。下次有机会我刚起来就可以给你开个直播，让你让你看看我开嗓，你们就你们就会你们就会再也不想听我唱歌了。 又吵又难听，因为开嗓，因为你开嗓之前，你的声音就完全特别特别低，而且唱高音啊什么的，完全都唱不上去。而且刚起来肿的跟个猪一样，算了吧，取消，就当我没说过。素颜，素颜我倒不怕，素颜我对自己的素颜是挺有信心的。我这个人什么都没有，只有自信心。呵呵 这长了个痘，看到没？所以我皮肤没那么好。我看了他们的女装，实话说，看完了以后，我的身体有点不适，有点不舒服。没看全，看了一点我就不想看了，有点看的有点不舒服。不是说他们下巴好尖，因为我可能开了一点瘦脸吧，但现在关了，现在。 关瘦脸，也挺尖的，不错。哎，但毕竟你开这个直播吧，但是得尊重一下他这个技术，那什么都用一用，大眼就太大了，就算了，有点恶心，是大眼就全部关掉。 磨皮开一半，美白开一半，瘦脸开四分之一，完美。和海队吃过鸡鹅谁比较厉害？没有，吃过吃过，但。 真的，说实话，在 NCT 里面没有一个人比我厉害玩这个吃鸡。真的，我没有，我没有，这不是自信心爆棚说的话，这、就是事实，这、就是事实。实况，实况暂时也没没见到有人能打败过。我。 没有，前两天跟程一样打了一把，so easy。游戏这种东西，我的，就我我玩的好的游戏，我的自尊心就会很强。就是如果我不太会玩，就比如说跑跑卡丁车，我不会玩，我玩的巨烂，所以别人怎么说我玩的烂，我都没。又卡了，王者荣耀也玩，但我王者荣耀玩的不是最好的，就就大概就还行，就一般般吧。 能，吕布挺厉害的，其他都不太行。就是还要跑嘛，你自己跑，<laughs> 你的体又不是我的体，测你的体不是测我的体，自己跑。<laughs> 做人不能懒惰，知道吗？我也，我也很懒，但是一起来解就是。 改掉这个坏毛病，好吧。我是个狠心的男人，忍。我没有很狠心吧？我特别，我特别心，我特别容易心软。万圣节你们合体吗？合体没有吧？我也不知道万圣节具体是哪一天，就是没没怎么关心着。 陈志路了吗？没有哎、欸，最近最近见机上的机会比较少，我太忙。你是铁男人，必须的。<laughs> 仰卧起坐起不来怎么办？硬起，哼 <laughs>。 哎呀，团综下次什么时候拍我也不知道。口音被人均带跑了。<laughs> 我看到有个人在开车，算了，我不说了。最近英语学的怎么样？没有学，一日不如一日。 什么叫我不对劲？又是什么？肯定又是什么？这个人我记住你了，黑炮战士鸡鸭扣，说我你是小学生了，你是小学生，说了几遍？别骂了，你知道吗？莫搞黄色，<laughs> 开车跟这个不一样。只要不聊了，换个话题。 为什么老说我不对劲？我有我有不对劲吗？再叫我小学，再叫我小学生，我信不信五秒内关直播？真的。结果我关直播间，我你们全走了。<laughs> 那就尴尬。哎，成，这这才对。又有个小学生。 我开直播的话是没有就是踢人的权利是吗？信不信报 QQ 号，谁怕谁啊？反正你们都知道，我报走，我再报一遍，有什么区别？你不对劲是梗，你不对劲是梗，你不对劲是梗，你不对,你不对，好吧？<laughs> 你还想踢人？ 我就这么坏，你很拽吗？放下你的身段，对不起，男人能能伸能缩，要懂得要懂得道歉啊，能屈能伸。哈哈。 能吃能生，不好意思啊、哦。我腹肌，这下腹肌是真的不在了，当然因为我最近太瘦了，主要吃的不多。腹肌应该有，瘦出来的腹肌。最近我这些力气是没什么力气了、啊。没有开车，我没说错话来不行。太热了。 你们想想，我认真好好的上语文课，是多少之多久以前了？苦苦的努力打工，我说话能能溜吗？虽然我会努力练习、努力学习，争取能把话说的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但是还是挺难的。 最近有见到凯灿嘛？我们天天见，一起打歌，当然天天见。凯灿，黑加尼瓦都有。我们的小凯灿也是挺可爱的啊。最近我发现 NCT 这堆人嘛，都挺可爱，每个人都有每个人可爱的，每天每个人都有每个人可爱的点。 趁机占便宜！我现在，我现在算了，脱吧脱吧，热了就脱。我怕我健硕的手臂肌肉吓到你们，怎么办？ 换卫换外套不错了是吧？主要里面就穿一件短袖，外面懒得再穿一件卫衣了，所以就穿一件干脆厚一点。和松灿轻，再厚一点。和松灿轻了没？松灿轻了一点吧，但最近见的几，有碰到过台词。但有时候画，有时候不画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 点那当然是一点点变轻，不可能，不可能一下子就轻的跟个什么，轻的跟个 best friend 这种程度还不是暂时，但轻是肯定变轻了，但跟我们 from home 的这个队里面是都的真都真的太亲，现在没有肖军的手臂健硕，因为我不运动。 拉一段啊对啊，慢慢变熟，慢慢变熟就行。我不需要，我不喜欢那种为了变熟去变熟，反而这样我觉得会更尴尬嘛。慢慢就一起一起多聊聊天，多说说话。 多熟悉熟悉，多一起出去打打篮球，多玩玩。我觉得这样就，这样就，这样就，这样就更自然，然后更好一点。最近和 ix, Felix Felix 偶尔也有联系。啊。想听 Simon Says，怎么唱来着？噔噔噔噔噔噔，咣咣咣咣咣咣。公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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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要，要。Yo, Simon says，Harry，Barry，No，with the clap。同学们 s 手干 h 想一想，举手的，Hands up，T T up，Hands up，T T up。要到白雪公主的电话了吗？威、oh. <noise> 神都全脱了，搞快点，威神都全脱了。 I'm the boss to the world, not a tail. I'm hold a hold the how the Feel like I got a goose goose. <laughs> rap, <laughs> to <laughs> 坤哥吧，坤哥还行。董四层。<laughs> 上次你还哎呀没看到，掉掉。果然得这样看就好看，这样看就丑，这样最丑，这样大丑当。其算膝盖他在慢慢慢慢恢复嘛，挺挺担挺担心他的吧，因为。 我觉得他就是他自己受伤。我觉得膝盖膝盖的比起膝盖的疼痛，我觉得比更他想跳舞的那个心更让他难受吧。肯定特别想动，想跳舞啊，想想上舞台表演啊。现在都因为膝盖不太好，所以就在一直在养。我也跟他说：“你别着急，你。” 养好了，放肆跳，放肆唱。现在就好好养着。上次苏里跑到我们的那个表演，他最后还说，要不干脆他就上吧。我说你别了，到时候你到时候为了一个为为了一个为了一个一个颁奖礼，献出了自己的职业生涯，那那我觉得太亏了。 我的脚，我的脚，早好了吧？你也要照顾好自己，谢谢。最近没有伤。哎呀，到了，我到店了啊！走了啊，不说了啊，我还要工作呢。 打工仔今天要加班，拜拜。打工仔现在到公司了，要加班，干嘛？你们自己猜吧。拜拜，老铁们。这植物怎么变得这么怪了、啊？拜拜。